越老呢，那个你跟他沟通呢越说不通，可以说是龟毛到家。那最重要的就是哦，他常常觉得自己在这个家里面是多余的。到老的时候，他看谁都不顺眼。然后你常常会发现这个人在自言自语，他很喜欢自己跟自己对话。所以在有这种情形的时候，有的人会误会说，哎，他是不是有那个老人痴呆症？其实不是，而是他的福德宫里面呢有这两颗星在一起的朋友啊。其实他们不太爱理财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的自信太强了，我很会赚啊，我有什么好理的？可是很会赚却没钱，原因在哪里？就因为太有自信，很会赚，所以也很会花。丁飞老师，什么紫微命格的人哦，要注意哦，小心成为老孤单。是老孤单，真的是个性太强还是什么？有不同的原因呢？对，其实会孤单有大概几种状况。有一种人呢，他是享受孤独，我喜欢孤单，所以呢别人觉得他很孤单，但是他自己不觉得。那有一种人是自己的个性实在是太古怪了，所以呢亲人都离他离得远远的，所以这样的孤单。还有一种人完全是自己的个性造成亲戚朋友对他的一种远离。那我们今天呢讲的就是自己的个性而造成了自己最后呢老孤单。所以请大家把紫微命盘拿出来，我们要看哦。是福德宫。为什么看福德宫呢？因为福德宫是主控一个人的老运啊。是。那记住哦，老师有说人可以享受孤独，但是呢千万不要搞孤僻。孤僻你老的时候真的是很可怜的啊。好，福德宫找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来看哈，他之所以呢会老孤单呢，是因为自我封闭搞孤僻，这就是自己造成的。当你的福德宫如果出现了孤城或是寡宿或是天哭或是天虚，那我们先来讲呢，福德宫如果有孤城或是寡宿，因为孤城寡宿呢，你可以说他是一对兄弟，你可以说他是一对姐妹，因为他们两个呢就是在一起的。那有时候会分开，有时候会同宫啊。福德宫有孤城寡宿的人呢，到老的时候他看谁都不顺眼，然后你常常会发现这个人在自言自语。他很喜欢自己跟自己对话，所以在有这种情形的时候，有的人会误会说，哎，他是不是有那个老人痴呆症？其实不是，而是他的福德宫里面呢有孤城跟寡宿，所以当他心情很闷的时候呢，他就开始跟自己对话了。那尤其呢，他很喜欢呢搞孤僻，经常自己把自己呢给封闭起来，然后呢越老呢，那个你跟他沟通呢越说不通，可以说是龟毛到家。那最重要的就是哦，他常常觉得自己在这个家里面是多余的，所以呢晚辈看到他那只好躲得远远的。自然而然呢，因为他这样的一个个性就造成了他的这种孤独感。那么如果说是天哭跟天虚在福德宫的话，那也很糟糕。天哭天虚不管是一颗或是两颗，在福德宫的人有一句话叫做未语泪先流，也就是说还没有开口讲话，你就觉得他那个眼眶里面有眼泪快要喷出来了，非常非常的爱哭，那个情绪呢说来就来哦。那没事的时候你就看到他呢就是一个苦瓜脸，不知道为什么心情不好，好像大家都在欠他的钱一样哦。那 他之所以呢会被孤僻起来、孤立起来，是因为他经常去数落家人的不是，一会儿说儿子不好，一会儿说媳妇不好，反正整个家人的每一个人都对不起他，只有他自己最可怜。所以遇到像这种动不动就哭，然后又经常数落，那大家为了图耳根的清净呢，所以就不跟他讲话。所以天哭天虚的人老的时候，他经常到庙里面去跟神明讲话，去诉说他这一生的不幸，他现在的不幸是多么的可怜。所以呢这个孤僻真的就是自己的因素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个组合呢，他之所以会孤单是因为老来唠叨又很难相处啊。福德宫呢，哎，来，好，有天府或是天梁或是巨门的人。福德宫有天府的人可以说是老还颠，也就是说老的时候呢性情呢既急躁又顽固，个性呢主观呢然后又霸道，最重要就是他很会碎碎念，他管东管西管东管西，管到大家呢都躲他躲得远远的，老来真的是没有人缘。那最重要呢，天府有福德宫有天府的人他经常在嘴巴上面挂了一句话，就是
我老的时候你们都不必养我了，因为他这样经常的讲，所以呢晚辈呢大概呢就已经听习惯了，认为哎，他可能就是自己把自己有准备，对，准备的很好，所以呢他老的时候真的就不太管他了，所以他真的就孤独了。那至于呢福德公司天良的人，他之所以呢唠叨，是因为有天良的人跟他讲话，他动不动就是想当年啊，喜欢讲想当年，他很喜欢倚老卖老哦，然后他一句话呢重复的说，不断的去解释。还有一个就是天良到了老的时候，他会越老越邋遢，不爱洗澡，不爱换衣服，所以呢你可以看他一件衣服哦好几天穿着，哎，他自己不觉得他有体味，但是旁边的人他是受不了。那再来就是老人味，真的，所以每个人看了他都很头痛。那至于呢福德宫是巨门的人哦，哇，他年纪大的时候呢疑心病非常的重哦，是一个没有安全感会自寻烦恼的人。他的疑心病比如说他东西找不到了，他就开始在想有人偷了我的东西，好，你要对他很好呢，他又会在想，好端端对我这么好，为什么？一定是什么会有所图，哎，那他自己呢，也是会把自己给封闭起来。福德宫有巨门的人，他最常讲的一句话是什么呢？就是我跟你说，你千万不要跟别人讲。哎，但是这句话呢，除了这样跟你讲，可能跟律师说了，也跟冉老师说了，所以大家都说的，他就叫别人不要讲。但是他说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了家里面成员人的一些都不是，所以呢还蛮会八卦的。所以等于说他无形当中自己好像在家里面呢在挑拨离间，可是他自己不自觉。然后大家就不说，所以呢为了避免呢跟他有一些生活上的一些冲突呢，所以呢就把他给离得远远的。所以呢以上呢这几个例子，不管是自我封闭搞孤独，或是老来唠叨难相处，其实都是自己在个性上面造成的。所以我们老的时候要做一个可爱的老人，不要让人家讨厌，这样至少在老的时候啦，跟亲子之间相处起来大家比较没有压力。所以这两个组合就给大家做参考。请张颂书老师，哪些紫微命格的人赚钱总是比较辛苦，是他都选错行还是他都做错事？来，我们从命盘啊，各位观众把你的命盘拿出来看一下，我们也看一下我们两位来宾的命盘，福德宫或者财帛宫。各位看命盘啊，这两个宫位一定是遥遥相对的，是，所以它代表的其实就是我们对人生的态度啊，人生的价值观会决定你怎么赚钱跟你怎么花钱。哦，是哦，所以这两个宫位一定是哈互为对宫嘛。是，那我们先看第一个，有巨门加上火星的朋友，我们两位来宾都没有哈。巨门加火星，是的。有这两颗星啊，简单讲他们叫佛系赚钱法。哎，什么叫佛系赚钱？什么叫佛系赚钱？随缘嘛，得之我幸不得我命嘛，可是讲白了啊，就是怕输怕失败，所以会先跟自己讲说，花无百日红啊，人无千日好啊，所以拥有也会失去啊，我干嘛那么拼呢？对不对？随缘就好啊。我们讲其实是怕输，可是我们必须说哦，你看像这样子来看，你的赚钱欲望就不够了嘛。既然不够的话，哎，那你怎么会有钱呢？对不对？怕输，对，所以怕失败。哦，怕失败，所以往往会先告。所以我们常讲巨门会有负面情绪的原因也在这里，负面能量的原因也在这儿。他告诉别人去赚钱很厉害哦，可是要告诉自己赚钱就怕不会丢掉。所以他可以说是很好的一个军师顾问人才，但是要帮自己执行的话就不行了。对，其实我们讲人生有很多机会，对不对？但是重点不在机会啊，我们看到那个机运哈，我们要很敏锐的去发现它，是，可是我们还要很执着的去执行它，是，这才是重点所在啊。但是对巨门火星的人而言，就会觉得说，哎呀，我那么辛苦干嘛？拥有还是会失去的嘛。一旦有这样的想法的时候，我就不要那么拼了。佛系，哎，这我倒有一点，很不错啊。所以你看，巨门加上火星的朋友啊，要注意了啊。刚刚讲到，人啊，最惋惜的事情其实不是失败，是什么？坐失良机。
错过时机，那才是最惋惜的。对，当大家聊天的时候，说：“哎呦，我跟你讲哈，嘿，当年哈，一个哦，对不对？嗯，所以，你怕输嘛？哦，结果人家输了，你就说：你看吧，我还好我没去。但人家赢了呢，啊，就会想一大堆无微不微，对吧？来安慰自己。所以这就是佛系赚钱。哎，各位一定要了解哈，这样的人啊，如果自命清高。那是不是就要清心寡欲？是啊，我不要紧啊，没钱不要紧吗？啊，但你就不要去羡慕别人了啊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第二个，廉贞加上了陀罗星，哎，两位也没有啊，没有，这两颗星在一起的朋友啊，其实他们不太爱理财，为什么哈？因为他们的自信太强了，我很会赚呐，我有什么好理的？可是很会赚却没钱，原因在哪里？就因为太有自信，很会赚，所以也很会花，很多狐群狗党来借钱。哦，他哦，你知道哈、哦？你会觉得我钱再赚就有啊？哎，我要讲义气啊！哎，赌林来跟我借钱，没问题，一百万。我有个朋友哈、哦，他就是他成功的时候很有钱啊。他说只要朋友开口就一百万美金。哦，哎呦，因为他上股票上市很赚钱嘛。你上次来节目那个朋友、不是另外一位。哇，老师你有钱朋友很多。啊，是很多，没错。要不然我怎么叫科技新贵？哦、所以对他来讲的话，他就觉得我是投资啊，我不是乱花钱呢、啊。可是他也不去看财报，什么都不管，就他是我朋友，投他。结果等到他没钱的时候，这些钱能不能收得回来？加卡拜嘞，对吧？哈。所以我们讲很有钱，其实我们讲真正的有钱是看你能存多少。哦，这我们常讲就财库嘛。你到底是有财无库，还是有财有库？那个库你能不能把它存起来才重要。但是啊，下一个就会觉得钱不是用来存的，钱是用来花的。哎，这是什么？破军加上地劫。我有。我们陈阳兄，你看你的破军啊！钱不是用来存的，是用来花的。难怪这么会花钱哦！所以破军在财帛宫跟福德宫的人花钱特别大气啊。为什么？我常讲说跟钱有仇嘛。钱刚讲就是要用来花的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看，就像你刚刚讲，年轻的时候为什么要摆阔？为什么要买名牌包？这样的命盘就是特别喜欢做大哥哦。所有的朋友里面，我最高。谁不喜欢做大哥啊？大家簇拥你多好。那我一定不喜欢。那不一定。有的人就会觉得做小弟，哎，进电梯永远站在最后面最好。所以这就是不同的人嘛。所以破军加上地劫这样的人哈，其实你可以看到，你想赚钱，而且更想赚快钱。可是快钱风险是特别大的。是。所以他会被人家倒，哎，他也想赚大钱。你想想看，你说那时候九十万，二十几年九十万多少啊？一般薪水阶级要赚多久啊？对啊。可是快钱就容易出问题嘛。但是没办法，因为花钱大气的人就要赚快钱，这就是什么因果关系，这是必然的。哦。所以但是相对他们，是不是如果碰到机会的时候？忽然也会大起，当然呢、啊，我们讲富贵险中求啊。可是刚讲过，机会来了，对不对？你抓到了以后，还要执着，还要坚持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